Hello，摩羯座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Jane。今天这个影片是要给摩羯座的朋友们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那么一样呢，会有12星座的开场讯息。在进入今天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之前呢，我们一样有好康消息要告急哈，也就是呢，我们全球的这个生日派对活动呢在台湾台北8月30号的晚上8点，即将要在我们 YouTube 进行直播抽奖活动啦，所以欢迎你来参加我的全球生日派对。那怎么样呢？可以参加抽奖活动，很简单哈，请你呢先订阅我的电子报。那第二个呢，就是请你寄一封生日卡片、明信片来到我的邮政信箱。那详细的参加办法跟规定在影片下方资讯栏都有，请大家详阅之后一起来踊跃参与，好不好？因为我每年呢其实都非常期待收到你们给我的祝福跟生日卡片啊。那我们在这一次的这个全球生日派对呢，还会有其他好康消息，以及呢就是每年一度的这个限量礼盒的这些内容也都会来进行公布咯。所以呢，如果你每年都哭都没有抢到的朋友我知道大家很多人来私讯我，但是它毕竟就是限量礼盒，限量就是限量，卖完就是真的没有了，好不好 ？OK 好，我呢也会在这一次的全球生日派对来进行一个公布，好吗？好，那以下的详细内容，请大家到影片下方资讯栏去看，我就不耽误你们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的时间，好吧 ？OK 好，好，来，首先呢，第一个要给摩羯座的朋友们的开场讯息是，最近这2到3周呢，我觉得摩羯座的朋友们，你非常有可能会跟旧的这些销售相关状况人数联系上，或者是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哈，不是我不知道，我感觉哈，比如说这样讲啊，我举例你就懂了。可能呢有旧情人会回来找你，或旧东家回来找你，或者是有一些很久不见的朋友会来联系你。OK 好，所以呢，当然不是说你一定要跟他旧情复燃呐哈，但是我的意思是说，这样子的机遇是有的，甚至你在马路上还会遇到你过去很久没有见的朋友啊、同学啊什么等等之类的哈。所以呢，这个我稍微提醒你一下，你要稍微有一点心理准备。OK 好，这是某部分的摩羯座的朋友们的开场讯息。那第二个呢，要给这个摩羯座的朋友是这2到3周呢，我觉得摩羯座的朋友们，你们特别喜欢吃那种糕饼是方方正正的，比如说凤梨酥啦，比如说就是它一定要压的方方正正的，比如说那什么牛轧糖啊，就是那个糖果或那个饼干或那个样子一定是方方正正的，长方形、正方形都没关系，但是一定需要方正的哈。就最近你很喜欢吃这个糕饼，或者是刚好有人送这种很古老的那种正方形的那种喜饼给你也是会有的。OK 好，那请记得注意热量，好不好？其他我没什么好说的。OK 好，那第3个呢，要给摩羯座的朋友们的开场讯息是，最近这2到3周你特别适合铁灰色。OK 好，就是比灰色稍微再深一点点，有点锈灰的那种颜色。不好意思，我好像形容有点烂哈，但是呢，我这边刚好没有这个颜色，所以我没有办法展示给你看。我可以给你看一个东西，来。我看一下我这个是不是锈灰的颜色。好，我给你们看一下但并不是很清楚，就是在这里 OK， 像这个麦克风这种磁点的锈灰色这个有点像是消光黑还是消光灰就类似像这样的颜色，可能是消光灰或消光黑的颜色，我灰黑都可以啦我觉得蛮适合你的。那最近呢，你可能会特别买像这样子类型的服装，也有可能 OK 好，以上呢，这个就是要给你的开场讯息，我们就准备来进入到这一次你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了。首先，你这2到3周你的挑战牌卡是钱币国王，这3组能量牌卡分别是过去、现在、未来的能量场，在我手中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宝剑5。那这张牌卡是天使跟宇宙要额外给你的补充讯息，好吗？那接下来就请你给我一点时间，让我去感受一下天使跟宇宙有什么讯息，希望透过我来告诉摩羯座的朋友们，好吗？请稍后好。对，最近不好意思我还要再插播一个讯息 ，OK 最近呢，某部分的这个摩羯座的朋友们，你们可能这个有点私密，可以讲出来吗？你们最近如果有这个香港脚就是有霉菌感染的朋友们要特别注意这个呢不是只有仅限在脚上反正呢最近你有身体上面有霉菌感染这个部分要特别的去注意要好好的去医治它这个是他们要额外我请你补充给你的一个讯息好，请等等。OK 好，我觉得这2到3周摩羯座的朋友们要特别去辨识你身边的一些交手相关状况人事物值不值得你投入。
OK 哈，因为我觉得这蛮重要的，我现在就解释给你听哈。来，这张牌卡是你的挑战牌卡钱币国王，我把它放在现阶段能量场，等一下一起来做一个解说哈。在过去状况当中呢，你抽到是钱币一，抽到是女祭司对，还有抽到这个是战车牌卡。我个人会感觉，在过去呢，曾经跟你有一个交手相关状况、人数、事件、梦想或目标哈，你其实是在观察你要不要投入的。就比如说这个新的工作啊，要不要换啦？这个新的这个交往对象要不要信任他啦？或者是这个专案啊，你要不要跟着一起去帮助你的同事啊？就是这样子的东西，我个人会感觉你是在一个观望的状态，就是你没有行动哈。这个战车的这个能量场给我一种感觉，就是你没有行动，你还在看事办事。然后呢，我觉得你内心正在思考，这个到底有没有赚头啦？这个到底对我们有没有帮助啦？这个到底会不会影响我什么啊？我觉得这是你在过去的一个能量场，所以我才会说你在投入跟要不要投入哈，这个你要经历过一些思考哈，而且是很深度的思考。因为呢，这个女祭司是象征你要思考的很长远、很长久，就是要以长久利益为主，或者是以长远的影响是你在过去的能量场当中在思考的。那来到现在这个能量场呢，你抽到是星星牌卡，抽到的这个是国王牌卡，抽到的这个是钱币8。好，我个人会感觉呢，在这个跟你交手相关状况、人数、事件、梦想或目标哈，我会觉得呢，你在思考一件事情，就是这个头啊，如果洗下去哈，就跟这个人合作，跟这个人在一起哈，我会觉得呢，这个跟你交手相关状况人数呢，他会给你，我觉得某部分的你会遇到给你画大饼的人，然后这个你要特别注意。然后有一些人呢，他会出尔反尔，这个你也要注意 ，OK 哈。然后某部分的人，我个人会觉得他只想图你什么，你也要注意哈。或者是他来巴结你，是因为你怎么样？比如说啊，他巴结你啊，你是老板面前的红人，这个也可以。你们自行运用套路在你们状况当中，我尽可能把这个能量场上面的这种感受度形容给你。所以呢，这个星星牌卡给我就是他给你很多希望，说你跟我合作，摩羯座的朋友们，我帮你稳赚不赔哈。世界上没有稳赚不赔这种事情，可以100%答应人家哈。然后这个国王呢，给我觉得很奇怪的是哈，这个国王好像是你看到这个国王衣服不穿好哈，非常有趣，然后穿一个爱心的内裤哈，我不知道为什么哈，这个国王给我有一种感觉，就是像国王的新衣一样。OK 好，就是有些人呢，他可能没有把他真正的意图告诉你。你懂我的意思吗？哈，他就是不敢诚实告诉你，他不知道葫芦里卖什么药，所以我会建议你哈，如果你身边有这种画大饼的葫芦里不知道卖什么药的啦，或者是比如说就是没有很真诚的啦哈，或者是会敢说什么我跟你担保的啦哈，我告诉你这个你要特别注意，为什么呢？因为在现阶段这个能量场哈，你这边这个钱币8是这边4个钱币4，这边4个钱币4哈，但是这边中间刚好切一半，因为这个裁缝机呢刚好在这边正在车缝的过程当中，所以我个人会感觉来到现阶段能量场哈，是你觉得你有考虑要投入，但是这个钱币1走到钱币8哈，这个8+1等于钱币9，意思就是说你还没有全然投入，你还是保有可以收回来的这个权利，所以你的挑战牌卡是钱币国王，就是你要不要投入哦？请你注意哈，这个钱币8加钱币1加上这个钱币国王就是钱币10，象征你们就是真正的结盟的意思 ，OK 哈，所以你这边还有一步机会可以去考虑，要不要出征哈？这个钱币国王象征就是最大颗的那个钱币，所以我个人会感觉你这2到3周的挑战就是你要去懂得识破这样的人。好，如果你身边有这样的人，你要去识破他；如果没有，他们很正常，你就可以跟他合作。但是我总觉得这样子，我不知道这种人是什么人哈，就是很有趣的这些人呢，你一定要去能够辨别哈，因为在未来的状况，你抽到是 Judgment， 还有权杖7，然后还有这个圣杯5 ，OK 哈，这几张牌卡给我有一种感受，就是如果你在这边可以辨识出来这些人呢，没问题的，摩羯座的朋友们，你就安全下庄了，后面就没你的事了 ，OK 哈。那当然，你等一下可以来继续看我的宇宙验证牌卡。但如果假设刚刚我跟你讲，这2张牌卡会画大饼的啦，不敢说出他真心目的啦，谄媚你的啦，讨好你的啦，什么 guarantee you 什么100%全付回收的哈，这个你要特别注意哈。这个就是辨识通过，那你就没事，你就安全下庄。另外一派的摩羯座的朋友，我会告诉你来到这里就会有点麻烦了 ，OK？ 因为来到这里你投入之后，我有讲它是钱币8加钱币国王加钱币1，象征你投入都是很大颗的。所以你这个钱币10的状态当中呢，就会变成是哇，你们开始合作了，结果你看哦，你注意看哦，你才发现说原来这不是我在找的人 ，OK 哈，所以这个圣杯2才会倒下之外呢，最重要的是你看到你冒险哈，在这边踩高跷 ，OK 哈，你还要在这边踩高跷，跟一个这个小丑一样表演一样，你变成是走进去演他的戏码了。还有一件事情呢，这个 Judgment 给我有一种感受哈，就是你会站在这个圆圈圈上面，这个圆圈圈上面是一条蛇啊，你看到你在这边落泪，所以我才会跟你讲，你千万不要因为他
讨好你，给你什么好处，给你什么讲得很好听哈，不然呢，你就会因为自己的这个欲望而落泪。OK， 你还要在上面保持一个平衡，还要在那边表演，所以呢，我才会说，你看哦，这个宝剑五哈，这个不是说很可怕，但是你可以注意看到，这个也是在流泪。OK 哈，然后这个宝剑五是一个指甲，这个人啊就有点像是魔鬼的手哈，这样子抓你，一直这样抓你，然后你会有点逃不开哦，因为你头洗下去了。OK， 而且你洗下去是很大颗的钱币跟钱币国王，还有这个钱币八，所以我会建议你，如果这边呢有人是这样子有点怪里怪气的哈，我觉得你就直接揭穿他，好，保护好你自己，我觉得这才是一个上策，好不好 ？OK 哈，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宇宙的验证牌卡，我们来看宇宙验证牌卡有什么额外的讯息可以提供给我们的摩羯座参考一下 ，OK 哈。但是我相信摩羯座的朋友们眼睛也很利啦，我倒是觉得你不要我这样讲哈，这个蛇啊，通常象征的是这个人要么握有你的弱点或你的把柄，或他知道你很想要什么，或者是想听什么，你只要不要中了这个圈套，我觉得你就可以安全下庄了，可以跟这些比较信得过的人合作。OK 哈，好，来这个宇宙验证牌卡在过去的能量场当中呢，这张牌卡是这个宝剑骑士。OK 哈，这张宝剑骑士呢，在你过去的能量场当中哈，我个人会感觉这个宝剑骑士给我的氛围其实并不是很 OK 的。我觉得这个人啊，好像是骑着一匹马，带着一把剑，好像要来怎么讲？虽然是冲着你来哦，但是我觉得这边哈，我要提醒摩羯座的朋友们，你不要吓到我讲到这边，你给我吓到吃手收哈。我刚刚有跟你讲，你懂得判断是非的人就没事，你就会没事 ，OK？ 但是这个人呢，给我有一种感受，他就是冲着你而来的，他就是在你身上看到一些好处，看到你的优点，看到你厉害的地方，他就想要蹭一下哈。所以这个我觉得你要特别注意一下，这也是为什么你在这边会停下来，你在观望哈。这个就是聪明的摩羯座，眼睛很雪亮的那种摩羯座，就会在这我再看一下哦，我觉得好像事有蹊跷 ，OK 哈。但是你不要忘了，你这个钱币还是握在你自己手中的，象征意思是你还有选择的机会 ，OK？ 所以当这个人冲过来的时候，我觉得你要先观望他。那来到这边的宇宙验证牌卡呢，分别是圣杯6哈，然后还有这个圣杯9哈。这个我要特别提醒某部分的这个摩羯座，我刚刚有讲嘛，过去的圣杯6象征的也是过去的人会回来找你，所以你要特别注意哈，搞不好过去认识的同学回来跟你拉保险哈，可是过去的什么同学来找你做什么一些投资一番事业哈。当然我没有说拉保险不好啦，但是我会觉得说哈，他平常不跟你联络哈，有需要你再来找你才来蹭你，我的意思就是这样。那他如果一直跟你联络，你朋友是做保险的，问你要不要他的服务，那我觉得就有待商量嘛，是不是这样说 ？OK 哈，所以呢，这个圣杯6给我一种感觉就是呢，你要去思考一件事情哈，这个人呢，你看哦，这是1、2、3、4、5，这个呢其实也是圣杯5，这个其实已经在提醒你了，你到底要不要把这个圣杯给他？你可以注意看哦，他这个表情是有点不怀好意的。正常来讲，应该是这个大人应该要滋养这个小孩啊，怎么会变成这个小孩滋养这个大人？所以呢，他们才会跟你讲哈，你一定要特别注意哦，你要去给予的时候要搞清楚他的状况会不会引发到未来这个圣杯5。OK 哈，你要递出去你的热情，或者是你要跟这个人合作的时候，一定要想清楚。OK， 那这个圣杯9的状况呢，是要告诉这个摩羯座的朋友们哈，这个人啊，就是非常了解你圣杯9你想要的东西是什么。OK 哈，但是这张牌卡还有另外一个寓意，就是你不需要这个人，你也不缺什么。OK， 所以呢，这张牌卡同时在验证你现阶段这个能量场，就是要告诉你，你不缺什么，没他也无所谓，所以你本来就有一个选择权。所以当你要把这个圣杯递给他的时候，就是要特别去不能讲精算呐哈，但是有点像是审慎思考哈，审慎思考好吧？因为你注意看啊，这个圣杯9加这个圣杯6加完之后，又回到圣杯5了，所以你的圣杯5在这边就会出现了。我有讲，你如果是很审慎评估了啊，不行就是不行，安全下庄的摩羯座的朋友们，你在这边就没事了。但是我刚刚跟你讲，为什么走到这边会变成是圣杯5的原因，就是在这啦。这个合作终于开始了，可是你才看见啊，原来他不是我想要找的那个人，因为圣杯2象征的就是我们两个是情投意合的，我们两个是互相得利的，我们两个是互相有共识的，但是在后面你才发现原来不是，这就是为什么我要特别提醒你的哈。那在未来的能量场呢，你抽到这张牌卡呢是权杖5，然后还有这个 Empress 来。这个权杖5啊，在这里，这个权杖5加这个权杖5哈，虽然这张牌卡是权杖7，但是你注意看到，你有没有发现啊？这边很像是恶魔他们在打架 ，OK， 变成是说，你注意看到，这个权杖5加权杖5等于权杖10，你才发现说，哎呀，我的天哪，没想到我跟他进去了，我要一人负一半的责任，这样子 ，OK 哈，但是你也逃不了，因为这是你自己要答应他的，所以变成是说，你得要踩高跷啊，才有机会能够突破重围，离开这个现状。所以呢，这个会变成是说，哈，后面有一些权责的问题啊，我觉得会蛮影响这个摩羯座的朋友们。还有这张 Empress 哦，你注意看哈，我刚刚有讲嘛，这个人呐，哈，这个人是很奇怪的一个国王啊，有点不正不经哈。但是呢，来到这边这个 Empress 啊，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哈，他就是为什么要拉拢你，因为他就是想要你当他的女王。
OK 哈，所以他现在就拉拢你啦，就拉拢你之后，你才发现说，哎呀，原来他不是我要的圣杯二 ，OK 哈，所以我觉得这边你要特别注意哦，你的牌卡是非常之明显的。来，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天使跟宇宙有没有什么额外的补充讯息要给我们的摩羯座的朋友们？来，你注意看，钱币六在这边就是要特别提醒你 ，OK 哈，这个钱币六象征是你要合作，我要合作，我们是个别两个钱币三 ，OK 哈，所以你要100%的去衡量这个合作啊，到底对不对劲，然后到底对不对你有利 ，OK 哈。因为呢，你去想啊，这个乌鸦啊，我不知道为什么哈，这个乌鸦给我有一种感觉哈，乌鸦在某些城市它是幸运的，有些城市是不幸的 ，OK， 所以他们叫我跟你讲哈，你要去衡量这个合作到底对你来讲的利弊得失是多还是少，你就可以去做这个决定 ，OK 哈。然后还有一件事情呢，这张牌卡要提醒摩羯座的朋友们哈，这个如果这个人哈跟你交手相关状况、人数、事件、梦想或目标，这个人或这个合约需要签署的话，你一定要特别的仔细。我不知道为什么这边有一个合约签署的一个能量在里面 ，OK 哈。还有一件事情是，如果这件事情你明知道吃力不讨好，你已经听到吃力不讨好，那就代表不是你要去做的事情。OK， 好，然后呢，这边呢，我不知道为什么还有一个额外的讯息，就是我刚很仔细看了一下这3个乌鸦哈，我会觉得如果你的这个合作哈，还有牵涉到另外一个人，例如说假设好了，这个人跟你讲说，你来跟我一起合作吧，什么等等之类，我还有另外一个好兄弟哈，你要特别注意，因为这2个人是一伙的，但是这个人不是，他是飞在天空上面的。OK 哈，所以这个状况你也要特别注意哦。如果有3人的状况，你要特别注意。OK 哈，好，那以上这个就是要给摩羯座这一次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啦。非常感谢你来收看我的影片，也请记得摩羯座的朋友们要来参加我的全球生日派对哦，在台湾台北8月30号的晚上8点，在 YouTube 进行全球直播，然后呢会进行抽奖活动。那详细的参加办法跟规定都在影片下方的资讯栏，麻烦请你去详阅，我会非常期待你一起来参加。那今天的这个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我觉得也希望可以帮你超前部署一下，好不好哈？祝福你哦，摩羯座的朋友们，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